啊，我们又一个平台被禁了一个月，大家且行且珍惜呀，有一天算一天。好，我们继续义，善易者不补，这是孔子说的话。孔子著《周易》，赞《周易》，晚年委编三绝，把《周易》视为珍宝。可以说烂熟于胸，而且他为之增添了10亿，可见他对《周易》是非常了解。而《周易》其中的一个重要的功能就是卜，可见孔子他应该是会卜的，而且他又说出这种话，作为圣人，作为做学问学术研究的人，他讲话是非常谨慎的。他如果不会卜，他不可能说“善易者不卜”。可见他本人也是会的。那么，为什么不卜呢？这个啊，就是他的一个小用，真正通大义的人，无处不是相，无处不在理，各自也有各自的术，所以说占他不一定要用。那我们今天说这句话。同时呢，是不是可以补呢？当然可以补。我们作为大多数人来说，一个学习阶段要熟悉运用，当然这一套，还有它非常奇妙、非常准确预知这个未来的作用。那为什么不要学呢？如果你会的话，作为玩味，作为人生一个参考，当然也很好。但是有些人，有些情况，还是不要补。我个人也经常学这些，其实我真正自己很少补的，甚至很大的事都要他经历，是人生的一种经历。包括你的未来人生的命运的终点是哪一年，什么时间？有些没有必要的事情就不要补了。那什么不补呢？第一，不疑者不补，那就你没有问题，到处想问题。没事儿找事儿，这个就不要补。第二，不信者不补。所谓信则有，不信则无。我们治病也好，怎么样都行。你如果不信，首先就少了一份力量，甚至你还会跟他对着干。他说这样，我非要那样。那样行不行呢？也不是完全没有可能，多多少少也存在概率的问题。第三，不成者不补。你不诚心诚意，不诚信，那你这种人就不要补。那你对这些，是吧？不尊重，多么伟大的一个事情，在你看来是玩笑的话，那你就亵渎他。何谓出师告，再三读，一次就够了。还有，宁为君子谋，不为小人谋。坏人也不要让他不让。